回到戏现场，看到在台中这一位国小三年级的女童，她在上体育课跳绳的时候突然昏倒，送医检查之后才发现了，原来她是患有完全房室传导阻断，是属于心律不整的一种。平时没有症状，但在运动的时候，房室因为阻断，左心室不断扩大，脑部的血液供应不足，导致昏倒。医疗团队透过手术植入新型的心脏节律器，才让她恢复正常。跳绳是全身性运动，还有助于长高，不少县市的国中小学全面推动，但台中却有一名小三女童在上体育课跳绳时突然晕眩，觉得喘不过气，还差点昏倒，送医检查后才发现她患有完全房室传导阻断。她说要跳完100下，那你跳了多少下？66，很喘啊。然后头晕晕的，之前比较明显就是吃东西吃太多，那个肠胃没有运作就马上就吐了。原来女童出生时因为心跳慢被诊断出完全房室传导阻断，平时都有定期回诊追踪，也都没有什么明显症状，但只要吃多一点就会肚子疼，直到这次昏倒左心室扩大，医师建议可以接受心导管新型传导系统节律器手术治疗。传统节律器就是把电线直接放在右心室某一块心肌上，它并没有连回断掉的这个传导电线。传统的节律器是将导线放在右心室，刺激心脏收缩，但会有13%的患者会出现心脏衰竭，而新型节律器是直接装在心脏的传导系统上，就能免除衰竭的风险。而经过手术，女童终于可以跟家人一起吃到饱，也能正常运动了。记者吴湘三台中报道。